打开电视看龙岩，你好，观众朋友，欢迎收看我们的节目。我市是养猪大市，年出栏生猪达600万头。可是养猪容易，环保难，这是摆在广大养殖户面前的一大难题。然而，在新罗区偃石镇的一家养猪场，不仅养好了猪，而且不污染环境、零排放，还没有臭味。它是怎么做到的呢？我们一起去探个究竟。近日，北京高校联合采购中心组织考察团来我市考察生猪职工基地建设情况。当大家来到位于新罗区偃石镇的夏林综合养殖场时，偌大的一个年出栏6000多头生猪的养殖场，不仅空气清新，还没有任何臭味，这让来自北京的考察团惊讶不已。我走过那么多猪场，都有感觉到味儿很臭，但是走进这个猪场，我们一点味道都闻不到，而且它是绿色环保，使我们深深的受感动。我们对龙岩地区的生猪养殖呢情况非常的满意。在我们的印象里面呢，就是这是一种非常产业化的一种生猪养殖。但是今天有幸来目睹一下，确实觉得这些猪崽们太幸福了，然后真的比我们在北京的生活环境可能都会很舒服。无臭无味，环保零排放，不污染环境，这听起来像是神话。然而，夏林养殖场确实做到了。那么，它是如何做到的呢？原来，夏林养殖场实行了治理生猪污染的一种新模式，不需要用水冲猪舍，不需要每天清除猪粪，采取自动给食、自动饮水等众多技术，实行自繁自养、全进全出3点式的饲养方式。全场均有监控电视进行实时监控。养猪场采取落冬养殖模式，养猪场铺上了一层木屑等垫料，再加入了一种微生物细菌，这样污水就不会外排，猪尿、猪粪经过微生物发酵，也就没有了臭味。我们这样的养殖方式是什么呢？这个添加一点微生物的料、发酵料，不增加成本。这个技术的是北京高校的，那个猪的是无抗猪。对于需要排放的污水，夏林养殖场建立了封闭式净化池，并引进了美国固化微生物水体净化系统，将固化微生物反应器与高效报气装置组合成一体，进行污水治理。经过治理的污水，就是站在旁边也没有任何气味，而且可以达标排放。现在目前为止，这一台机器放下去，我们的现在在鱼塘里面的水出去的话，变得非常好啊，非常好啊。这个氨氮都可以降到51.3了。如果是 COD 按照养殖的话，可以达标排放了。还有氨氮的话，按照养殖的话也可以的。看到这里，我们终于明白了。让这家养猪场污水净化而且没有臭味的秘密武器，原来是采用一种从美国进口的污水净化系统。那么，这种净化系统又有哪些神奇之处呢？画面上看到的这种貌似简单的设备，其实是一套从美国进口的固化微生物污水净化系统。别看它不起眼，其实它的作用可大了。固化微生物就装在这个。装在这个管子里面，里面都是那个像沙子一样的一粒一粒，都是固化微生物的它有经过这一根呢是那个氧气管进气管。进气管的话，它微生物的话有经过这个进气管的话，它那个才能出来sinh存才来发展。还有这上面这3块黑的是什么呢？是爆气板，这个都是美国引进的。一个是除污泥，还有一个是除臭。放下去的话，一般臭的地方放下去的话，3、5天就闻不到了。夏林养殖场是我市最早使用这套固化微生物水体净化系统进行污水处理的。经过处理的污水不仅达标，而且没有任何异味，取得了明显的成效。这套净化系统是美国固化微生物水体净化器公司研制开发的产品。美国固化微生物水体净化器公司是一家专门从事使用微生物方法修复生活污水、商业污水、工业污水和市政污水的美国公司。公司保存了11000种不同的符合国际标准1类微生物安全级别的菌群，是世界上开发和保存微生物最多的公司。
美国固化微生物污水净化系统特别适用于黑臭河道治理、负氧化湖泊、污水处理厂、工业废水等领域，具有高效、环保、低耗、便捷的特点。它能快速减少 BOD、COD、TSS， 对氮和磷有很强的去除能力，能在很短时间内将劣5类水转变成3类水。能很快地吃掉淤泥，去除池塘中的恶臭和水藻。污染的河湖不需要清淤，清理效果长期稳固。处理污水和淤泥的时间短，最快每月减少1米。在5万平方米的水面，3米淤泥情况下，3个月可以按标准化处理完毕。5米以下水深也可以使用。它不需要任何化学剂，处理污水无2次污染。所产生的微生物还可以成为鱼类的饵料，是一项绿色环保技术。运营费用低廉，每天每吨污水处理用电仅7分多。